各位兄弟平安。平安。唔知影你今年的吉祥话是哪一句？是马上有钱，马上有钱，还是蛇马龙好，什么拢好？总是咱诚济基督徒，咱知影，有钱虽然真好，但是无一定有真正的平安。什么拢好，嘛无一定真正拢好。我总是以马内利，以马内利，这是咱所求的，咱所毋望的吼。咱的心甲咱大家伫地。好，真欢喜今仔咱同要遮甲大家做伙来吟诗而乐。咱来吟的第一首诗歌是圣诗388首，388首圣光灵光归圣父上帝。这首歌有一个详细啊，就是伊的隔壁页387页。不是啊，387首，387首，387首是咱较熟悉的诗歌。老师刚刚帮咱填一下387跟388的第一句，有点不一样。给老师出了一个难题。这是今仔日要唱的。好，387的第一句。刚是300哦，那388的第一句。好，那387再一次，咱来听看卖有啥物无共哦，等下咱唱的时阵较袂唱唔对啦吼。往上的呢？38，再一次388哈。哦，安尼听得出来吼，敢听得出来？不要紧，找就知啊。好，来，咱388一起来。提起一个，就是第一句的最后一个是三位上帝吼，咱即摆拢圣诗拢改做三位上帝啊吼，一定无三位一体啊吼，三位上帝吼。好，咱第二首要来吟的诗歌是圣诗42首，正诗42首。请来耶稣万所毋忘，咱即首来吟全首。请来耶稣万所毋忘，救助民得到自由。早晚看你这后面，我命对你是该受。来到我受咱的同胞，叫因出。你的听。
咱的第20个第3句，你幸福必君目前，应该是目前，不是那个目前，不是那个目前。我唔知你哪讲目前甲目前恁敢会读做无共款？currently 甲 in front of you 有一点难写。这目前是就是感情的意思啦，就是就在我们前面的意思，不是那个时态的意思，是就在你眼前的意思，是目前，唔是目前所以咱来用的时阵，小可注意一下。好，来，咱吟圣诗23首，圣诗23首，这首也是咱真熟的一首诗歌，咱来吟全首。最后要用的圣诗372首，372首。这首诗歌有咧唱的，嘛有和声。刚刚晶晶老师说，有点危险。不过我们试试看咱来试试看。诗班来带咱唱，咱会场也是唱歌的部分和声的部分呢，诗班来给负责咱的耳朵嘛来给它打开一下，咱来试试看。待会和声的时候，我们也跟着轻轻的唱，看能不能找到个位置，觉得咱的和音的位置，好，我们也赶快来吟全首。这是主旋律的部分好。从昨晚守点世界。
请大家备办心来敬拜上帝。全地拢着对上帝出欢喜的声，唱歌称赞伊名的荣光，用赞美的话显明伊的荣光。全地会敬拜你，吟诗称赞你，会吟诗学乐你的名。若搁来吟圣诗42首，请来耶稣，阮所仰望，请起立吟全首。敲地三到鸭头的祈祷，至悬至大全能的爸上帝，阮感谢你，经过旧历过年，无论出外旅游，还是返去甲厝的人做伙联谊，感谢你赐阮有好的天气，保守阮平安回来。无论伫圣殿还是伫山顶，拢通来敬拜学乐你。天地万物拢是你创造，每一工拢是你所想事。伫新的一年，该旧换新，阮要搁为着每一工新的开始，献上感谢。万事拢有定期，总是万事拢有你的旨意。虽然有时阮未得了解，总是你是听阮的，阮求饼，你袂互阮上头。你所为阮备办的，超过阮所求所想的。主啊，也求你赦免阮的罪，怜悯阮的软弱，阮所行的常常无照你的旨意去行，阮的旨常常无受控制，讲出伤害人的话，阮拢带有原罪，时常活伫私欲中，怨妒、论断、自私。疼心无够，阮是无完全。阮愿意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认罪，只有靠主耶稣的宝血来洗清阮的罪，赦免阮的罪，互阮来到你的面前亲近你，得到对你来的平安。
来靠主耶稣的告话，互阮有新的生命，有盼望。求你时常来保守阮，让圣神提醒阮，互阮甘心乐意来服侍你。教会中有会友，也是家属有死失病痛、住院，也是伫厝疗养，拢求你看顾陪伴，真心安慰因的灵，互每一位倚靠你的，拢得到快乐甲平安，得到医治，互苦痛真做见证，真做祝福。主，阮感谢你伫这人教会所做的工，侪拢是阮所想袂到的。阮爱珍惜你所赏赐阮的一切，来宣扬福音，延广你的名。求你互阮这会友，拢亲像葡萄枝，甲你结连，互阮伫你的疼中彼此包容扶持，互相相疼，亲像初代教会的信徒。互众人看见会友的彼此相疼，就看见耶稣的形象。阮的祈祷有限即时，阮要照主耶稣教示阮的祈祷讲：阮伫天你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领受阮，赦免阮的辜负，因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互你像阮的支持，就叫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大家保证，阿门。请坐，请咱掀开审判圣诗后面2089页，黑英文49篇，就是以赛亚书55章，咱三角来启用。来。喙焦的人才有水，来买酒，来买面。恁若着开钱买袂食猪的面，恁注意听我讲，有好面通食。趁找着上主的时，就来找伊。歹人就离开邪恶的路，就归向上主，伊要怜悯。上主讲：我的想法毋是恁的想法。天比地加偌悬，我的道路比恁的道路嘛加较悬。雨甲雪对天降落，无搁倒转。要互野种的有种子，对我的嘴讲出的话，嘛会安尼。我的话要完成我的计划，恁会欢欢喜喜离开，大山小山会唱歌迎接。以前有刺皮的所在，会发青白。这要做纪念上主的证据。大家来吟圣诗23首，赤鸟的主，海暗的主，甲起立吟全首。
咱三角来祈祷。不比疼痛的上帝，阮羡慕伊，亲像落水干，羡慕溪水。搁一摆用渴慕的心来到你的面前，要仰望你的引带甲光照，追求你的教示甲真理。阮求你用你的慈爱，带阮到伫溪水的草坡、安静的水边，互阮的灵魂精英得到真实的饱足甲福气。也恳求你感动的灵来引带阮的心智，互阮对你领受，会晓愿意付出，明白是比受较有福气的意义，将阮对你所得到的勇气，行做万福音的快乐，互别人得到祝福，来归荣光互你。阮的祈祷，靠主耶稣的名，阿门。大家来共读圣经。旧约以赛亚书55章第1节到13节。第1节，最大的人来叫有水，无钱的人嘛来买来吃，来买酒买面，毋免钱，毋免代价，咱着开始买袂食猪的面，咱着用劳苦赚的钱买食袂饱的面。恁注意听我讲，就好面通食，通享受上好的食面，互恁满足。恁着按耳孔听，来就近我，着听，恁才会活。我要甲恁立永远的约，互恁得到我永远代笔迄个确实不变的听。我有指派伊做万国的见证人。对万民的领袖统治因，你看，你会了解你以前毋捌的国民，毋捌你的国民，拢会同来投靠你。上主，你的上帝要促成这个事，以色列神圣的上帝要互你受尊重，得到荣耀。就趁上主找会到的时，祈求伊。趁伊伫身边的时，就叫伊骄的人，着去杀伊的道路；不义的人，着改变伊的想法。因着归向上主，伊会怜悯因；着归向咱的上帝，伊会宽宏赦免因。上主讲：我的意念毋是恁的意念，我的道路毋是恁的道路。天比地较悬，同款，我的道路比恁的道路较悬，我的意念嘛比恁的意念较悬。亲像雨甲雪对天降落，无搁倒转，要润泽大地，互五国富裕大长，互野种的有种子，互人有美娘。对我的喙讲出的话嘛会安尼，我的话。绝对会实现，袂落空。我的话要完成我的计划，我的话要成就我爱做的代志。恁会欢欢喜喜离开，就引带平平安安离开。大山小山会伫恁面前出声唱歌，田野的树仔会拍扑啊欢喜。以前有地皮的所在会发青白。有草市的所在会发长青树，这要做永远不灭的记号，互恁会记得上主的作为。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搁照伊的话去行的人。下面要请希望诗班来赞美，阮感谢你，主啊。我
下面要请张家文牧师讲道来领受丰盛的性命。大家平安，新年恭喜！希望诗班所献唱的诗歌，我是讲到一个充满感谢的心，不管是清早时的日光，或者是暝时的清晨，或者是咱所听的人，拢会当真做咱赞美上帝、阿乐上帝的理由。所以新的一年，咱带着感谢的心、阿乐的心。做伙来领受上帝的话。咱即马拄啊伫大灾节期的中间，伫即段时间的内面，互咱有一个机会停落来反省、悔改、重新问家己，讲伫咱的生命的中间，敢有行伫迄个对的道路的顶面，抑无？今仔日咱要做伙来读以赛亚书第55章。这段话虽然是2500几当之前所讲的，但是我相信先知所讲的，嘛是咱今仔日的经句。咱大先来看这段经节的背景。这段经节会当讲是以赛亚书第40章到一直到55章的一个高峰。当时的以色列人，互人掠去巴比伦，伫遐过50冬。巴比伦是迄当时全世界上界繁华的城市，科技上进步，文化嘛上多元。伫遐住真久了后，真侪人就慢慢伫遐来参加，或者是讲融入因的社会。伫遐开始做生意，也参加当地的节庆，日子过了也算袂歹。但是巴比伦所代表的，毋单单是一个地方，伊所代表的是一种价值观，就是凡事靠家己，爱苍南比成就，用金钱、权力来准载一个人的价值。表面上生活看起来是过了袂歹，但是伫以色列人因的心中有一个深的创伤，因一定伫因的心内不断地问讲。上帝敢有半袂记咱？上帝有答应大笔的话，特别伫帝国的强权的下面，要敢有遵守？当这个问题找无答案的时阵，人就伫迄个时阵会犹豫，会失去了方向。因会问讲，毋知影家己是虾米款的人，嘛毋知影家己所等待的意义到底是虾米。那安尼，咱来看今仔日的咱。今仔日特别伫台湾的社会，较少年年轻的一代，嘛是同款生活伫那亲像另外一座的巴比伦的内面。咱的社会巴比伦是啥物？就是逐工那亲像一直在摕咱的手机啊，有迄种滑来滑去、滑袂了的迄种动态的消息，或者是伫工作的即场咱的社会中间，有一种无停止的竞争的感觉。逐个人为着薪水，为着名声地位，为着生活上一点点的小确幸，逐个人拢拼性命，真努力伫往头前伫奔跑。但是无论安怎样伫努力，心内底那亲像有一种无法度讲出声、无法度形容的一种的空虚，或者讲欠缺。这种的感觉将来就毋捌安尼来消失。迄种较无，迄种空虚，毋是因为欠缺物质，有可能咱伫即个时代所拥有的，比过去的时代搁较侪。但是迄个心内底的空虚是永远存在，因为咱真正互咱感觉会空虚的，其实是迄个意义的失落。迄种空虚的感觉，袂因为咱拥有偌侪物件就来消失，反倒有时阵。这种的空虚的感觉是哪来哪深？那安尼，上帝伫这段经节的内面发出什么款的邀请？咱做伙来看。对伫今仔日咱所读的经节头一节，则讲喙焦的人来，才有水；无钱的人嘛来买来食，来买酒买年，毋免钱，毋免代价。伫古代的市场的内面，则讲到水，
讲到酒，讲到年，这拢是真珍贵的物件。但是伫即个市场的内面，上界奇怪的所在，就是所有的物件拢是免钱的。伫咱即个凡事讲交换，或者是讲价值的世界的价值观来看，即个邀请讲起来，那亲像真袂合。因为即个重点是讲上帝伊要来拍破有一套叫做等价交换即种的价值观。伊所予咱的即个生命的水是贵甲无人会当买会起。即种买袂起，毋是因为咱真善，是因为即个生命的水根本无伫交易的范围的内面，所以伊只会当白白来送互咱。即个就是恩典，这是无对等的一种的想事。然后先知阁提出另外一个问题，伫第23个所在，伊讲哪着开钱买袂食得的物，哪着用劳苦赚的钱来买食袂饱的物。其实即句话所形容的，就是真侪人生活的现实。真侪人拼性命伫加班，为着就是会当买一间贵甲非常离谱的厝体。有的人伫家己的手机啊、IG 顶悬，常常传出咱亲像看起来生活真袂歹的生活的相片。咱所付出的拢是时间，是咱的青春，但是对换倒转来，险真正是互咱的心有把助吗？学者 Westman 伊捌讲过，当年受掠到巴比伦的人，上界大的危机，毋是活袂落去，其实因的危机是活了算袂歹，因为因慢慢习惯迄个帝国迄种真舒适的生活，因已经袂记得家己是上帝的百姓，也袂记得家己是承担这个应允的人。这所讲的，险毋是嘛真亲像咱现主时的情形吗？上帝邀请是，恁注意听我讲，就好物通食，通享受上好的食物，互恁满足。所以伫经节的第20讲到，真正的饱足，毋是靠咱累积真侪物件来得到的。上帝讲，迄个会当得到饱足的关键是在伫听。伊是伫希伯来文内面，即个听即个字，毋干那讲起的是耳孔听见声音那定。伊遮所讲的听的意思是，规个人就爱活头、爱当心，即个叫做听。意思就是，即个人整个的生命爱活过去上帝，然后对上帝讲：好，主啊，我要听你的。当咱愿意对迄个无有重点的比较，还是讲竞争的内面，即种的社会、即种的生活停落来，咱会当活当心，行到伫上帝面前，咱的生命才有机会重新得到赐福。大多我有讲，现主时是大灾祭期，伫即个祭期的中间的头一步，就是爱安尼。咱就爱诚实来看见伫咱的生命内面，遐个虚假的饱足，然后承认伫咱的内心的深处，其实一直拢有一个欠缺，迄个空间是上帝爱来补满的。伫头一个部分，咱看见经节形容一种处境的孤单，咱嘛看到咱对迄种真虚假的事物有真侪努力的追求。但是现主时，咱要看这段经节的中间，上界核心的所在，就是上帝对伫大笔的应允。这个应允有一个真革命性的一个转化。邀请咱来看经节的第4节。当咱将经节的第4节圣经无同版本来做比较的时阵，咱会发现一个真重要的线索。伫现代的台语的汉字版，伊讲：我有指派伊做万国的见证人，做万民的领袖来统治因。现代中文译本讲：上帝说，我曾使大卫做万民的领袖。台语版讲伊，但是现代中文译本直接就讲大笔。所以这个差别看起来咱亲像无啥物，但是其实是非常关键。
因为先知伫遮所讲的“伊”就是即个大笔，所以伫遮的意思是讲，毋是爱咱来想念过去一段的历史那定，伊是在讲上帝当年借着大笔所显明的信息，伫现主时还阁准算。迄个应允是一个现在有源有效的一个应允。咱阁看第5节，讲你看，你会调集你以前毋捌的国民，毋捌你的国民，拢会阁来投靠你。上主你的上帝要促成即个事，以色列神圣的上帝要互你受尊重，得到荣耀。伫遮出现一个真重要的转换，因为第4节讲的迄个“伊”是指大笔，但是第5节突然间阁变做“你”，即个“你”所指的是啥物？即个“你”所指的就是当时伫巴比伦受苦流浪的人。上帝将原本对大笔所讲的话，转往对即群受苦的人重新阁讲一摆。这伫神学上是一个真大的改变。伊是咧宣告讲，上帝救赎的计划，无搁再是靠一个政治的王朝来维持，是靠一群甲伊立约，伫苦难中悠然守掉迄个5万的生命共同体。上帝约无搁再是迄个悬悬的围墙内面，迄个权力，伊乃是伫苦难中间对一群百姓的应允。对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信徒来讲，这份应允的转向有真深的在地意义。时常有人感觉台湾的国家真小，伫真复杂的国际的局势中间，台湾也常常夹伫真侪大的国家的中间。但是上帝应允甲咱讲，迄份原本上帝大笔可靠的恩典，现在就伫咱即群看起来真微细的百姓的身上，毋是因为咱有够强大，是因为上帝选择要安尼来做。长老教会伫台湾超过160年的历史，就是即份永远的约的民主化的见证。对伫19世纪马雅各医生甲马介牧师因踏上台湾即块土地开始。福音从来就毋是个人的修行，或者是因的个人的品格。福音是甲即个土地三甲受苦，是甲遮的人民三甲结连的一个约。马介牧师伫淡水、伫平地、伫深山所做侪医疗甲教育，就是活出台湾，活出伫台湾内面会当看出上帝百姓是怎样的一个见证人的身份。伊捌写最后的徛家，迄个是将生命真深来带入伫台湾的土地的一种的决心。这个就是大笔的约，伫台湾这块土地顶面，伫当代真实在的实现。1970年的年代，长老教会嘛有发表人权宣言，伫迄个中间明确来讲出，台湾的未来应该属伫这个土地顶面的所有的人来决定。有的人讲这是政治，但是这其实是一个群体用因的行动，在宣告、在讲起上帝的百姓伫这个时代应该爱徛伫什么所在。这毋是为着争取权利，是因为伫受难的境遇的中间，要活出上帝公义的一种的款式。这就是以赛亚书第55章讲的迄种集体的调命。那安尼，今仔日的你我嘛有咱的调命。咱的信仰毋是伫只有感觉压力真大的时阵，找一种的安慰那定，或者是咱伫执场的中间拄着无公平，当咱在讲起一寡议题，受到极端的声音打压。迄个中间，咱所感受迄个孤单的个人那定，伫遮所讲起的是，咱是上帝可靠恩典的代理者，咱受差派伫每一个所在。那安尼，遐个还未认捌上帝的人，袂因为你讲什么神学就来看见上帝，因反倒会对伫你所展现的样式
来看见你，看你安怎伫压力的内面悠远保持有平安，看你伫冷淡的环境的中间怎样对人悠远保持有温度。这个就是福音的见证。咱毋是被历史放袂记的人，咱反倒是应允的继承者。所以，亲爱兄姐，这个身份的转变，就是咱会当真正悔改的根基。为什么咱敢跳脱巴比伦迄套斤斤计较，或者是讲以牙还牙这种的价值观？毋是因为咱有够坚强，是因为咱发现咱所承受的是代笔迄份可靠的稳定，咱就无搁再需要竞争来证明价值。正正因为咱已经拥有这份真贵重的应允，咱才有能力会当来放下咱的防卫。所以伫大灾这期的中间，咱的操练就是咱来活长心。咱活长心毋是去求稳定，咱的活长心是因为咱已经得到稳定，所以咱才勇敢通活长心调向上帝。听到这，咱可能会问讲：那安尼，咱应该做啥物？这个应允遐尼大，咱要怎样来承接？上帝邀请是白白送予咱的，毋免用钱换，嘛毋免用功劳来换。但是要领受这份稳定，毋是讲啥物拢毋免做，伊需要一个动作，真简单，但是无简单。真简单，但是无真容易。这个动作就是转向。伫圣经的第6节到第7节，不管是台语的版本，或者是中文的版本，咱会当看到同款对伫生命的呼召。伊讲：着趁上主找会到的时阵来敲找伊；着趁伊伫身边的时阵来求救伊。邪恶的人着弃杀因的道路，不义的人着改变因的想法。因着归向上主，因为伊会怜悯因；着归向咱的上帝，伊会宽宏赦免因。伫大灾这期中间的悔改，伫希伯来文的中间，这个字毋是在讲你做无好，或者是讲做毋对一项代志，然后你甲人道歉，讲啊，我后摆会注意，安尼若定。其实伫遮所讲的悔改，意思是你整个你规个人。你需要有一个真大的改变，你所行的道路爱改，你心内意念嘛爱换。对伫遐的巴比伦待真久，已经完全进入迄种生活的方式的以色列人来讲，悔改意思就是放下迄套凡事只求保全家己，或者是凡事爱参人竞争这种巴比伦的价值观。然后活长心来重新调向上帝。伫第8节、第9节讲，上主讲：我的意念毋是恁的意念，我的道路毋是恁的道路。天比地较悬，相反，我的道路嘛比你的道路较悬，我的意念嘛比你的意念较悬。这是规本的以赛亚书内面常常互人来引用。也常常互人误解的一段的经节，这2节的经文常常互咱提出来用，但是若是无看顶下文，咱真容易来误解伊的意思。伊毋是咧讲上帝是一个咱无法度理解的神秘的规律，伊是咧讲上帝描写人的方式，参咱人咧描写别人的方式，有基本上会无共款。咱讲咱人怎样面对错误？其实咱的本能就是会找人算账。你做啥物就应该爱得到相对的代价。若是你伤害我，我就爱你知影迄种是啥物款的滋味。这种的想法伫今仔日台湾的社会、网络的文化，拢是共款。做毋对的人，就一定爱受到处罚，并且爱处罚到，互大家拢会当看会见。安尼感觉上才叫做公平，但是伫这种气氛的下面，咱其实嘛真惊吓。万一若是倒一天毋对的是咱家己，咱嘛真惊是同款的结局。但是伫遮上帝话，伊所讲的，伊的意念是宽宏，是赦免，
现代中文译本讲是宽大赦免。这个宽大，毋是讲勉强来原谅，或者是讲来忍耐。这是一种关过天、真彻底、无计较代价的一种的怜悯。天甲地有偌远，上帝疼，参咱迄套对你对我好，我则对你好，迄种互相有利关系，这种的距离就有偌远。这种的落差，有一种讲法叫做不对称。就那亲像讲，毋是讲双方各退一步，这是因为上帝伊单方面主动行向咱，伊主动行过来咱遮，所以这条道路最后行到倒位？行到伫耶稣的十字架。伫遐，上帝无用溃力来压制对敌，伊反倒是用家己的受苦来饶赦对敌。这款的款式对咱来讲是真大的挑战，因为咱对细汉就受训练爱赢、爱强、爱比隔壁的人更较有竞争力。咱活伫一个逐工拢在比较的环境，久了后，这就变成做一种反射的动作。因为当咱看见别人比咱较好，咱的心就会紧张；看见家己无够好，咱就会挂虑，就会不安。上帝讲：我的道路悬过恁的道路。所以伫大灾这期的中间，咱爱做的，就是互咱有机会真正会当安静落来，会当停落来，放弃迄个一直不断地武装家己迄种的形态，学习用一种伫上帝面前更较开放、更较柔软的态度，会当互咱伫上帝恩典的内面来定心、来反省。若是安尼，具体来讲，有啥物款的做法？就是咱平常时伫咱的社会上，咱甲人的做伙伫环境的中间，若是有人对咱无友善，咱毋是选择不服，咱乃是知影伫上帝内面，上帝会供应咱真正的需要。当咱若是拄着受到社会来排斥的人，咱毋是选择来离开，乃是选择行过去，咱会当伫遐来了解关心。因为家己嘛是迄个捌伫上帝面前白白来得到赦免的人。当咱若是真正相信咱的价值，毋是因为咱的表现，或者是咱所生产的这功效来决定，乃是由一个未改变的疼来决定的时阵，咱才会当真正去体会什么是真正的自由。咱来看今日经节的最后一个部分。先知伫即个所在用一个非常接近土地的譬喻来做一个保证。伊讲即个应允毋是空空的话。第10节、11节讲亲像雨甲雪对天降落，无搁倒转，要润得大地。对我的喙讲出的话嘛会安尼，我的话绝对会实现，无落空。我的话要完成我的计划。我的话要成就我爱做的代志。人的话，人所讲的，他上帝所讲的话，伫本质上拢无相款。咱讲的话，常常是讲的那定，有时人的咒诅，有时人嘛会发会发咱的誓言。伫即个中间讲了后，但是佫会收回。咱对别人的承诺。讲了后，嘛有可能无消无息。但是上帝话毋是安尼在运作。上帝话伫神学上讲，上帝话是施行能力的话，意思是讲上帝话若是讲出来，伊本身就是带着气力，为互代志来成就。所以上帝若讲话，现实就对得来运作。伫台湾生活，咱对雨水有一种真真实的感情。每一年春天若是到的时阵，大家拢会看台湾的水库是毋是有够热水，因为会烦恼春天的雨水若是无来，咱会看见过去嘛有迄种的时阵，就是打扫的时阵，连土地、连溪底拢是真打扫迄种的情形。咱嘛会记得讲。
当咱仰望落雨，当雨真正若是落下来的时阵，咱迄种感受会当真放心，迄种的感觉。我想即种的体会，咱会当真深刻来感受。雨若落去，毋干那是互地面淡淡那定，雨水伊是真正会渗入去土地内面，互每一丛农作物来得到水分。得到水分的农作物，伊会改变整个生命的循环。上帝话进入咱生命，嘛是同款的方式，毋是只是表面淡淡那定，是咱的生命会因为安尼来深化，深化到咱的生命会当有重新的组成的可能。我知影有人伫信仰的道路顶面行到某一种阶段，会开始有一种感觉。就是有啦，有祈祷，但是感觉祈祷哪亲像无啥路用。祈祷到底上帝有在听，无在听无？伫信仰上，伫现实上，哪亲像无有真大的体会。伫一个强权，或者是金钱、甲演算法主导的一切即种的世代中间，上帝话听起来，确实有时阵是真微细。但是先知伫即个所在讲一个保证，伊讲上帝话若是一讲出，绝对袂空手倒转，亲像雨，亲像雪落落去，伊伫地面上，伫你看袂见的所在，静静啊伫遐做伊应该做的工，一直到生命生出来为止。耶稣嘛讲过同款的话，耶稣讲天地拢会废无，但是我的话永远存在。我想这是事实。这个事实，先知嘛伫最后经节的12节、13节讲了真清楚，而且有描写一个新创造的景象。伊讲恁会欢欢喜喜离开，受引带平平安安转去。大山小山围伫恁的面前出声唱歌，田野的树木会拍扑啊欢喜。以前刺皮的所在会发青白，有草刺的所在会发中青树。这要做永久不灭的记号，令会记得上主的作为。而且描写连大山拢在唱歌，连树木拢在拍扑啊。这毋干那是诗歌的一个描写，先知是咧讲，当上帝救赎成就的时阵，毋那是人改变，是整个的受造的世界拢总做伙参与伫即场的庆典的中间。接落来是刺皮甲草刺，刺皮甲草刺是圣经的内面即两项物件，是指土地受到咒诅的象征，是人类坠落了后，即个世界所承受的重担，譬如讲劳苦，譬如讲各种的彷徨。但是上帝讲，这个拢总要反转，原本生刺皮的所在要发青白，生草刺的所在要发中青树，这会发出香味，这会有生命力，这是上界水的物件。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先知所讲的，毋干那是2000几年之前即群百姓的故事，这嘛是咱的故事。咱现主是伫生命中间所体会遐苦痛、遐彷徨，伫迄位道路悬过咱的上帝手头，犹原毋是最后的结局。今仔日这篇信息对咱有3个邀请。头一个，伫即个大灾节期的中间，互咱有机会诚实来面对咱生命中间的迄个打扫、迄个脚步、迄个空虚、迄个欠缺。咱需要反省，知影去找出咱伫什么款的所在来停止遐无搁再有效果的遐弥补或者是填满即种的做法，毋通搁想讲要用搁较侪的加班、搁较侪消费来弥补内心的空虚。咱反倒需要的是活转心来听上帝话，因为迄份白白恩典已经备办好势。第二个邀请，咱需要来领受
咱是君王的见证人这款的身份，请咱会记得上帝对伫台北迄份可靠的稳定，迄个可靠的应允，现在已经民主化实现到伫咱的身上。无论咱伫倒位，咱就是上帝信息的听的代理者。请咱无看轻咱家己，因为咱就是这份永远的约，伫今仔日的台湾的社会中间的承担者。第三，邀请咱来全然来相信上帝话有转化的能力。无论咱现主时生命的状况、处境是怎样，咱亲像有时看起来亲像一片塞满刺皮，或者是互挂虑不安所带来迄种的痛苦所充满彷徨的所在。但是，请咱毋通绝望，因为上帝讲伊的话会亲像雨，一旦若是进入伫咱的心内，就绝对袂空空倒转。上帝话会伫咱的痛苦的中间，渐渐来生出平安，会伫咱的软弱的中间来生出中亲像迄种的香味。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精神的标志是分而不毁。伫迄丛伫火中倒，但是却无烧了的刺皮，毋是因为这个刺皮本身有偌尼啊强大，迄是因为上帝伫迄个中间。今仔日上帝嘛邀请咱离开迄个，互咱为高大迄种类似巴比伦迄种的价值观甲想法，然后要带咱行伫伊所应允迄个归回的道路的顶面。愿咱伫大灾这期的中间，也伫新年的开始，咱拢会当领受这份白白稳定。伫上帝关过咱的意念的中间，互咱会当得到真正的把握甲永远的愿望。只是请咱做伙同心来祈祷。疼痛的上主，愿感谢你伫这个新春的时，也伫大灾这期的内面，你愿阮每一人来提出邀请，你互阮有机会诚实来面对阮生命中间的迄个欠缺甲需要。求你也赏赐阮勇气，互阮知影怎样来活转身来应你，互阮也会记得阮家己拢是领受你恩典的，互阮对当会当学习全然信靠你。知影你的话，伫阮的生命中间是袂空空收回，袂空空倒转。求主帮助阮，坚固阮的所信，引带阮行伫你的道路，体会你所应允的。阮伫你面前，安尼同心祈祷，奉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第372首。主上帝有丰盛活命之爱，也起立吟全首。谢谢，这时是讲道时间，咱为下面赞诗来祈祷。头一项，纪念228
为诚实的历史、健康的国家。第二项，为新春过了上班甲复习学校上课的学习。第三项，为着2026的圣经学校春季班的预备甲报名。请会长当声来开喙祈祷。公道说要请司院长郑丰毅执事来做结束的祈祷。因为即块土地过去的疼，互阮对过去的课堂中学习找好解的路。历史真相需要公开，互人心诚实相对。求你建立台湾成做一个公义、和平、健康的国家，互后代子孙伫自由中成长，伫你的恩典内得到平安。感谢主，使阮伫新春假期出入平安，同时使阮快乐面对新的一年挑战。互上班的人有稳定效率的心，互读册学生有智慧爱学习的灵。也求你保守阮的家庭，互每一个人拢会当伫你的疼里得到支持甲鼓励，勇敢面对每一天的挑战。智慧的主。阮为着2026圣经学校春季班向你恳求，恳求主随便会友踊跃报名，同时求主互教的甲听的拢得到利益。求你开路，互阮做伙学习你的话语，性命得到更新。求主降纳阮的祈祷，奉主名求，阿门。这是咱来奉献。请起立，咱用奉献诗来做咱的祈祷。
这是我来报告，也係開球部通知事項。這個月第5長老是細方長老，下個月3月是朱大慶長老。我一項2026世界公道日，為着奈及利亞國家來祈禱，經文甲主題是馬太福音11章28到30節。既然勞苦擔重擔的人，攏到我遮來，我就互你得到安息。咱即個公道的時間是伫3月7日拜5，再是9點半，地點伫第一教會。第二，兒童主義嗰個少年團契的一日遊是定伫2月27。即個拜5上午看電影也是運動，下晝是去花中的農業場野餐、騎車，去踅寧夏夜市。今年為了落實囡仔做為本，所以家長毋免缀咧行，東港以外，若要報名到今日為止，伫線頂報名。第三，新款電影相關的手，主要是咧講2028的時，政治犯的救援者，田超明醫師甲田夢淑，或者是田媽媽，甲伊同伴，為着台灣的民主化，佇迄個臨界滅門血案發生以後咧。炮炸元素，歡迎做伙來看這部紀錄片，認捌台灣人爭取民主自由的歷史。時間佇今日暗時6點，伫咱教會大禮拜堂。第四228歌聯合會的獎章，本會陳慧忠姊妹伊推動即個228嘅期間來掛台灣228嘅配合嘅獎章，咱教會嘛歡迎恁回來摕，邀請大家佇2月、3月期間來掛，做伙來關心民主、自由、人權嘅價值，傳達和平、公義、希望甲聽嘅信息。第5。今年是228事件79周年的紀念。即個228 2月28，迄天的下晝是2點28分，咱教會將要講39響來紀念事件的受害者。即個39響是代表耶穌基督佇釘十字架進前，和羅馬平定鞭拍39個代表上帝為着世間人痛苦所受到的鞭拍。對228的事件，特別恐怖，甲今日咱猶原愛持守信仰的精神，甲受苦的人同受苦。歡迎參加相關的紀念活動。即個活動2月27下晝2點，有迄個紀念的行動，對日新國小出發。2月27下晝5點，伫咱教會大禮拜堂有迄個紀念禮拜。2月28下晝是1點，有迄個228的講座。嘛是伫咱教會大禮拜堂2月28下晝2點28，拄有講到228的共建39響，伫咱教會遮。228的2月28下晝是3點，伫咱教會大禮拜堂有台灣一本的紀念音樂會。15年前3月11
伫日本发生历史上上大的地震，甲福岛核灾，伫即个纪念日，台湾、日本、韩国三个地方分别来举行纪念行动，来纪念即个灾难，希望透过祈祷、贴节，甲节目的行动，为着所有伫地震甲即个核灾中间受苦的人，献上追思甲祝祷。时间是伫3月11日暗时7点到8点半，地点伫咱教会大礼拜堂第7正经校春季班，即马开始报名，伫3月7日要开始上课，欢迎大家踊跃来参加，请为圣经学校来代祷奉献。即个课程信仰基要班、人捌、解结装甲 PCT， 第3防灾甲信仰的分享。这3个拢是伫迄个早时11点，礼拜日的早时11点到12点。第4，非暴力的沟通甲信徒的释放，是12点半到1点半。第5是生活韩文课，伫拜六的下昼是2点到4点。第8，新学讲座，是这个新册发表阅读以赛亚书，欢迎兄弟来参加。时间是伫3月14，拜六的下昼是2点到4点半，伫咱教会地下室小礼拜堂。第9，爱的练习室夫妻成长团体，对5月到10月，每个月聚会一摆，欢迎已经结婚的，也是今年要结婚的夫妻来报名参加。报名期间是对即马到3月30日为止。阮去消息甲大多数项，请咱家己看。即是请张牧师来介绍。新朋友也是，请安。这是咱边仔的兄弟讲新年恭喜，大家互相来问安。咱三个来吟圣诗388首，演讲归圣杯上帝。咱起立吟诗刷，请张牧师来祝祷。愿迄位意念关过人的意念，道路关过人的道路的上帝，赏赐恁真实的把握甲永远的愿望。愿恁欢欢喜喜离开，平平安安行伫伊所应允的道路。愿耶稣基督恩惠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感动伫恁的中间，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煞。免。
智慧，前往中庭地饼会来交陪，若需要带队，请老婆、牧师长老同工为你来祈祷。